今天咱们来修一下这个气沉电路哈。之前有朋友想看我怎么修这个漏电，当然不是这台车漏电啊，是之前有一台车漏电，本来呢是想拍的，结果呢我修到一半之后，结果找到故障了啊。那时候我在拍视频呢没法拍了呀，所以就错过了。等到下次有机会啊，咱们再拍。今天呢修一下这台车，这台车它现在有什么故障呢？就是现在它的雨刷是不会喷水的啊，不会喷水了。现在雨刷可以动，但是喷水喷不出来。但是后边的没问题，后边的可以喷水，也可以动。那咱们上车看一下。好，咱们试一下啊。看，它不会喷水，一点反应都没有，电机的声音都听不到。然后咱们再试一下后面啊，后面这第一个呢是喷水。然后这是开关，喷水，现在就是这样一个故障表现啊，有可能呢是保险烧了，有可能呢是雨刷电机坏了，咱们自己动手排查一下。不过遇到事儿呢不要慌啊，先整颗华子再说。没带打火机，算了吧啊，算了。这个车呢，它有2个保险盒，第一个呢是在机舱的这个位置，还有一个呢是在正驾驶的这儿。哎呦，就这个位置啊，把这个小盖子拿出来，看，就在这里面。先看一下这儿，它有一个洗涤电机，还有前雨刷、后雨刷，咱们先看一下是不是保险坏了啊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因为它这个保险不太好拔，咱们直接用万用表测通断就可以了，就知道保险好坏了，不用一个一个拔下来啊，那多麻烦。打到风鸣档，哎呀，没问题啊，保险没问题，那就有可能是雨刷电机坏了。来扣上吧。这缸盖有点渗油，这就是上次换完这个正时皮带之后啊出现的这么一个问题。这可能是上次这个密封没做好，还得处理一下。这不是水壶吗？然后另一个保险盒是在这边。这儿就没有关于雨刷的啊，所以呢这里咱们就不测了，这里就排除了。一根就是雨刷电机的问题。先把车打着，把方向盘向左打死。那个水壶呢就在这里面啊，就在这里面，它那个电机也在这里面，所以咱们得把这儿给它拆下来。这不是吗？这里面有2个电机，一个前雨刷电机，一个后雨刷电机。这里呢有一个问题啊，有的朋友可能说了，那2个电机你怎么知道哪个是公的，哪个是母的？这个我也不知道啊，但是我有办法呀。咱们先把这个给它拔下来。这不是吗？咱们拔下来一个，然后到车里去试，看这个后雨刷能不能动啊。后雨刷如果是正常的，那这个就是前雨刷了。那现在拔下来的这个，那这个电机它就是前雨刷电机啊，咱们给它拆下来。哎呀，哇！哎呀，我的玻璃水呀，这可是去年我冬天才加的啊，零下35度的。它还有一根管，咱们把这根管拔掉。哎呀，终于拿下来了，不容易呀。来，咱们把它拆开看一下，看它是怎么个结构哈。里边呢就是一个小电机，看一下，里边就这么一个小电机，2根线。
哎，像这种东西的话，其实拆开之后也可以修，但是修的话没啥必要了，是吧？不要动不动就修啊，带着啥都修，这玩意儿修好了也未必能用得住哈，直接换一个新的。10块钱的东西你还是吧？修饰。一个密封圈，一个螺丝刀，这不是吗？一个雨刷电机，和咱们这个呢是一模一样的，看一下。方向反了，看，这样看，一样的啊。这里还有一个最关键的灵魂步骤啊，就是咱们不是把那个电机拆下来了吗？它这个水壶底部啊，可能有沉淀物，就是有细小的这种颗粒呀、沙子呀，咱们得用水给它冲洗干净。还有就是咱们密封圈的那个口也要给它清洗干净，然后再上密封圈，上电机。好，换好了。搞定。好，咱们现在试一下啊，见证奇迹的时候来了。哎，响了。但是这个你不要长时间的去运转啊，每次只能喷几秒钟。好，来水了。搞定。花了10块钱，自己动手搞定了。你要让别人换啊，那你可就事儿大了，是吧？不过说实话，修车嘛，这方面我还是比较在行的啊。就是机修我还不太在行，但是汽车电路哈还行，能凑合。